大家好，我是申哥。现在来讲解一下，咱们这个项目之前要做的一些准备哈。首先就是咱们要准备好视频素材，对吧？视频也好，图片也好，就是这种怀旧类型的视频素材，你要给它提前准备好。课程里面呢，我也放了一些，你们拿去用就可以了哈。还有就是混剪软件，用这个软件一键剪辑，可能2、3分钟就能制作出来一条原创的视频。软件呢也放在课程里面了哈。还有就是你的账号，抖音也好，快手也好，你的账号要准备好，因为咱们主要是通过橱窗来变现，所以你账号首先要实名认证啊。然后就是1000粉丝，一千粉丝你直接去互粉直播间就可以了，比如咱们抖音里面直接搜索互粉，然后它会有一些直播间，对吧？会有一些直播间，你点进去直播间里面，只要跟别人互动，自动就会有人来关注你哈。所以1000粉丝，也是比较快的。还有就是养号，养号的话你就自己正常刷刷视频，点点赞，然后想买点什么东西，买点东西就可以了。反正大概就这样吧，也不具体的去说了。还有就是你要打造好你的一个个人主页，比如说头像，对吧？头像还有你的呃头上面的一个图片，看这些账号它都是这种以怀旧为主的一个 IP，它的头像、昵称，还有一个个人介绍，这些你就根据这些账号来去编辑你的一个个人主页就可以了哈。啊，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开通橱窗。开通橱窗的话，一千粉丝就可以了。然后在那个抖音创作者服务中心里面去开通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这节课就讲到这里哈，下节课来讲解一下这个项目的实操。